针对几处的闲置市场环境，高雄市议员黄天煌认为，缺乏管理往往会形成治安以及卫生死角，让周边的民众很是困扰，因此希望市府管理单位能够协助处理，避免浪费空地，更带来更多负面影响。我看到这个市场嘛真多吼，所以第四届市场拢无咧用，拢荒废伫遐，伊登记成就是流浪狗、流浪猫，甚至流浪汉，还有吸食毒品的一挂人，人拢会去啊，黑黑暗暗啦吼，而且环境嘛。真脏乱了哈！不论是土地的产权，或者是地上建物的产权，都是在民有的地方。那也因此，我们接下来我们会再去努力的。一方面，当然我们要尊重这些民有的这些产权的业主，但另一块，我们也会站在一个辅导的角度，我们尽速的来召开一个协调会，看如何透过促餐的方式来鼓励他们针对这个土地在做活化的再利用。此外，针对大寮区光华路的道路品质，黄天煌收到民众的陈情。在总质询中提出建言，表示希望市府能够协助将破损的道路重新跑铺。大寮光华路吼，伊是这个工业区吼，诶，这个出入门口吼，已经五六年，拢一直修修补补吼，因为千五米啊，补槽啊三百空啊，一直伫遐补啊，顶个面上上班的劳工，大家怨声四载吼，我想这个请市府吼。赶紧来办理，啊！市长有答应讲吼，明年无论如何一定要来甲铺设完成吼。咱希望再尽快啦，加快脚步。而市长陈其迈在答询时也回应，此路段在明年将会重新跑铺，让民众能够有安全的道路能够通行使用。记者李佳龙、潘文玉高雄报道。